注意看，3只雄狮正在围殴另一只雄狮，场面太过于残暴了。被抓单重创的是天堂男孩小奇克，这种正在厮杀的情况，保护区是不会干预的，也不可能及时救下小奇克。施暴的雄狮是卡斯3兄弟，他们来自塞伦盖蒂大草原，以凶悍残暴著称，多次暴打马赛马拉的雄狮。可怜的小奇克逃脱不了，只能被卡斯兄弟无情摧残。小奇克是勇士联盟的儿子，天堂男孩本来是4兄弟，年龄才4岁出头，被保护区寄予厚望。可是7月的时候减员一头，如今小奇克也即将倒下，这是多数年轻流浪雄狮的共同命运。眼看小奇克倒下不再反抗，卡斯雄狮这才逐渐停下来，只有老大奥莫卡莱还没松口，最后剩下小奇克趴在沟壑里。摄影师也认为他不能活下来，因为小奇克的脊椎已被咬断，再也无法站立，这是所有狮子的致命伤，就连保护区也无能为力。小奇克在月初的时候就受过伤，但最终他还是难逃被杀，这就是雄狮竞争的残酷性。地主和流浪者不是你死就是我亡，狮王要在流浪雄狮没成气候时斩草除根。小奇克眼神可怜巴巴的，这是他师生最后的时光。然而网友们担心的却是帅宝雄狮，因为这次战斗发生在帅宝的领地。帅宝作为一个毒狮王，处境一直都比较危险。8月的时候，他就被卡斯3兄弟疯狂追杀，持续时间达到惊人的4个小时，领地也被卡斯3兄弟占领。好在帅宝和狮群跑得快，才躲过了一劫。更早的时候，帅宝和盟友丑宝就被卡斯3兄弟打过，当时帅宝遭遇重伤，不过由于体型巨大，身材厚实，没有伤及到脊椎，被保护区及时救了下来。如今卡斯3兄弟再次来到帅宝领地作案，难怪大家不得不为帅宝捏把汗。草原上躺着4只雄狮，看上去就像一组4狮联盟，但镜头前的这只身上有伤，另外3只却是悠然自得，这到底是怎么一回事呢？其实他们不是一个联盟，受伤的雄狮叫帅宝，另外3只是黑岩男孩，双方都是保护区的顶流明星。由于领地相邻，出现了这次流血冲突，毒狮王帅宝不敌3个黑岩男孩，被打成了重伤，伤口主要集中在后腿和屁股，万幸没有发现脊椎受伤。黑岩男孩暂停了围攻帅宝，这才出现和谐而诡异的一幕。帅宝躺在地上喘着粗气，黑岩3兄弟守在不远处。冲突发生在帅宝领地的核心区，不排除是黑岩男孩在入侵。总之，形势对帅宝很不利。根据向导传来的消息，受伤的帅宝想逃离现场，黑岩男孩却不让他走，帅宝不得不再次躺下。很难说有没有下一轮攻击。雄狮的竞争异常残酷，希望黑岩男孩手下留情，帅宝生死有命，但愿能活着。自从战神小坏蛋离世后，剩下的黑岩3兄弟没怎么扩张，目前他们的母狮生了3胎，3兄弟只是经常一起巡逻，可能在巡逻中闯入邻居的家。圈圈和米娜都是顾家型，奥胖现在也收敛了许多。如果凶狠的小坏蛋还在，帅宝多半早就领了盒饭。可能黑岩男孩发现帅宝是个毒狮王，对他们的威胁不算大，所以殴打一顿便停了手。只要帅宝表现得十分臣服，应该会放他一马的。据说保护区的兽医赶了过去，相信帅宝很快就会得到救治。今年对帅宝来说可谓流年不利，
3月份，盟友丑宝无故失踪。8月份的时候，遭到卡斯三兄弟追杀，当时的情况也是极度危险。卡斯三兄弟杀心很重，他们出自塞伦盖蒂大草原，比马赛马拉的雄狮更凶狠。他们疯狂追杀了4个小时，万幸帅宝和狮群躲过一劫，但卡斯三兄弟一直没放弃。结果10月的时候，他们成功击杀了一个天堂男孩，这个同父异母的弟弟为帅宝挡了致命的一刀。帅宝的劫难还没结束，也是在10月，他被荣家四少抓住，一顿恐吓之下，帅宝趴下认怂，他也想赶紧逃离，可是荣家四少同样不肯放人，甚至一度霸占了帅宝的狮群，只能说毒狮王帅宝太难了，周围的雄狮组合都来入侵，欺负帅宝这个老实人，他的领地成了4战之地。更加热闹的是，根据最新传来的消息，岛山联盟4兄弟从三角洲进入主保护区，目前在苏瑞和荣家地区探索，标记领地，放出入侵信号。这组联盟虽然已12岁高龄，但他们体型高大，鬃毛霸气，是一股强大的雄狮联盟。他们距离帅宝和黑岩男孩不远，对于挨打的帅宝来说不知如何，反正他见了谁都得跪下称臣。